大家好，我是玄律，今天要来拍的是星空第二章。相信大家期待很久了吧？这次新增的东西是这里有这条桥，等一下，有这条桥连接到这里。这一个山洞是一个副本，它有机关，然后所以不知道干嘛，我们去看看啊。这次改为介绍就不生存了，因为我忘了有覆盖这个东西，就直接把第一章的删掉，所以我们就直接介绍不生存咯。好像是把沙子放在这里的样子，这样，对，然后后面就可以过去，这就副本打怪。所以如果有人就是下载来玩的粉丝们，就可能会有一些难度，然后对了，那个制作团员跟我说，其实这栋庙里面还有其他的东西，上一集来看看门口就走了，所以这次跟大家报备一下，这有一个箱子，然后这里有楼梯可以爬上去，这里又有一个箱子，那还有，应该是没有了。对，你出生点会在，如果下载来玩的话，出生点是在这一个地方。对，它一开始会有一个箱子，然后里面就会有一块沙子。沙子是干嘛的？我也不太清楚。然后这里面我们就那个直接杀进去就好了。反正是介绍而已，所以把东西打掉，杀进去就好了。拿火把，这个，应该是这个地方，应该是要从这里过去吧。把蜘蛛网打掉。哦，这应该像是类似一个跑酷的东西。那我就不跑了。然后这里我也没来过。这里好像有个箱子样子。对，那应该是有这一种。
不是，还是已经没路了。然后这个石头应该是这个，对，地狱的那个石头，我忘了叫什么，这是材质包的问题。好，那我们就出去打个洞出去这样。哇，这上面怎么全部都是怪？对，还有要谢谢各位的是，大家帮我把我的星空第一章的观看人数冲的还蛮高的，没有啦，其实不是很高，但对那个新手来说，但就是对刚实况的实况组来说，算是高了。那就在这里谢谢大家了。那我们第二章就玩到这边了，拜拜。